来看文化部统计哦，今年国片的票房占全国票房的7%，去年有11%。为着要支持台湾电影，文化部除了有文化部的政策，嘛要来推动大航海计划，要来开发咱台湾的故事，甲国际合作。那么这回来了解。但至少这一刻，我不想要放弃。并不是一场会输掉的比赛，一定要记得我。我都不害怕了，你在怕什么？今年国片有真侪题材，包括记录日头花运动到青鸟运动的民主练习中，也佮有台美合作的纪录片《看袂到的国家》，和以1961年的分尸案改编的推理电影《所在刘公圳》等等。演过2020年，因为疫情冲击电影产业，文化部协助业界组成国片起飞大联盟来推广国片。这几年，咱的国片伫咧国际上有好成绩。今年拍算10月进前，上无有27出国片要上戏院。不管怎么样，我们电影是台湾文化非常重要的一部分，那这一块是一定要被重视的。然后，而且看到它的软实力可以像韩国跟日本一样，可以做很好的行销，对台湾发声。所以其实我们也是呼吁大家能够来重视电影这一块。国片起飞大联盟表示，今年的国片包括青春爱情片、恐怖片和动作片等等。其实真侪电影拢是受到疫情影响，到今年才有通陆续推出。文化部长李万表示，虽然有选去予国会体检，不过为着要带动少年家投入文化活动支持国片，文化部政策有关是扩大优惠，希望少年朋友少少来看电影。我们文化部所能做的事情，就是尽量想出一些策略。譬如说，今年我们想出一个过去从来没做过的，就是文化币350点送200点，以前是只有100点，现在送200点。那你问我说，预算被砍了，怎么更多钱？因为跟他拼了。另外，部长嘛指出，今年咱的国片占全台湾票房的7%，到去年已经行到11%。伊嘛真乐观看待今年国片的票房。为着要让台湾的电影产业通行的久长，文化部嘛有增加纪录片含动为的前期电影调查和开发补助，嘛推动大航海计划，要来开发台湾故事甲国际合作，希望让台湾的电影伫咧国内外拢通有好的发展。记者卢尚珠、曾俊尧台北报道。